里偿还的恨有个过程，你从没有轻声的声，可厌倦心纷纷如梦，无人童真，忘却所有斑驳，岁月残忍，忘我百岁，另一场雪，转身奔赴来生。我的腿竟然没瘸。若有幸与你白首，命运信守着允诺几分。用清水敷面，可缓解浓烟之症。滚！若夫人有任何闪失，我必将让纵火之人尝到百倍痛苦。